呆若木鸡。西周时，周宣王很喜欢斗鸡，希望能拥有一只百战百胜的斗鸡。他听说齐国的季绳子训练斗鸡很厉害，就请他帮忙。十天后，周宣王派人催问季绳子鸡的情况。季绳子说，他表面上气势汹汹，其实没有什么底气。又过了十天，宣王再派人来催，季绳子说，还不行，他听到声音或者看到影子的时候，还会敏捷地做出反应。又过了十天，宣王再次催问，季绳子仍然说，不行啊，这只鸡还是怒目而视，气势未消的样子。又过了十天，季绳子终于说，现在差不多了，即使别的鸡打鸣，它的情绪也不会变动了，看上去就像一只木头鸡一样。你看，其他鸡都不敢挑战它，一看到它就只能转身逃跑了。季绳子训出的斗鸡虽然看上去呆呆的，实际上它已经具备了斗鸡的所有能力，在任何状态下都能镇定自若，游刃有余，这才是真正的高手呢。不过随着时间的流逝，原本是褒义词的呆若木鸡变成了贬义词，现在我们用它来形容一个人因恐惧或惊异而发愣的样子。